你知道外遇最麻烦就是今天造成我的伤口的人是我的亲密的人，可是那个握有解药的也是亲密的人，受伤方他就跟我说他根本不懂我伤口有多大，他一直催促我复原，可他不知道我有多痛跟多难再相信。每一个情绪它都有功能，疑惑也有功能。他为什么要想说是不是我的问题？因为他或许找不到答案，是他不知道他为什么要外遇啊，所以他就在想说那是不是我有问题？这个自我怀疑反而可能让他比较有掌握感，因为如果是我的问题，那我是不是可以解决？哇，这个自我怀疑现在可能保护你说那我在自己身上找答案，可是如果这个答案不在你身上呢？你这个策略看起来保护了你，可是好像也让你陷入那个纠结。或许保持怀疑本身就是信任重建的必要过程。欢迎来到人生解扣方程式，我是 Jaco。 今天因为是要聊外遇这一个主题，所以我也很荣幸的邀请到我一个偶像，他目前在南部是做伴侣諮商相关的，欢迎鼎毅。嗨，大家好，我是鼎毅，我是和密心理諮商所的所长，然后我是心理师，也是一个伴侣諮商师。我现在在外面有看到很多心理諮商所，对，那他们是不是每一个諮商所他们专攻的领域不一样？对对对。那你那时候会想要选伴侣諮商的原因是什么？其实真的是阴错阳差就是我的諮商所的学长那他就说这堂课很有用，然后你去上上看然后我就想说我们之前都是1对1的个别諮商，然后想说两个人一起来，没有看过没有经历过，那想说那就去报名就一报名之后就把他的那个初阶课程进阶课程全部都上完了，然后还当了那边的助教所以就一路这样子进修下去，这样子算是一世成主顾的概念。对对对对。伴侣諮商跟心理諮商师这两者最大的差别是什么？我觉得个别諮商看待人的角度跟解决问题的角度都还是比较偏个人，比如说你的想法个人的情绪什么心理机制对个人的行为但伴侣它就是一个系统就是我做了什么影响到你，你又做了什么回来再影响我这个系统的理论其实是很不一样的。你这段时间大概做多久了？我大概现在应该5年了。哇，那感觉今天这一题找你聊就对了。可以这题很硬这题蛮硬的好，因为我那时候跟那个鼎毅在聊说这次访谈我有一个朋友的问题很想要问他，对，那我直接开聊了。我这个朋友他其实是有遇到他的先生外遇，他发现这件事之后他还在犹豫要不要让他的先生知道。那最主要的原因是因为他们公司是有一起合伙OK 对，那他本身事业心也还算 OK 对，但是可能以两个人的经济实力来讲，还是先生会再强一点。他们也是有小孩子，他那时候在跟我聊这件事的时候，因为我自己的个性比较像是那种我对这些事情都还是有我的定见，那我也怕我的讲法去影响了别人的决定或想法所以那时候其实我就听而已那我心里其实有点疑惑的点是说，像通常这种我们遇到另外一半是外遇，可是我又不想讲不敢讲，你觉得他会这样可能是因为他心里是在想什么？他之所以还留在这段关系中，其实有很多很多可能的原因譬如说第一个是他可能还很爱这个人对不对？或者是说他有很多很多的舍不得，其实他也对我很好他在经济上也提供我支持或者是我们平常也很亲密是，那这个可能是一次性的他心里其实还有一个期待对不对？对，他心里会有期待也好，还爱这个人也好，舍不得也好，或不甘心也好比如说不甘心可能就是说，难道我就这样放弃10年的婚姻吗那放他去跟小三逍遥自在吗？那我不要我还要跟他耗在那里，我就不签字，这种也是有或者还有很大的原因可能是害怕，譬如说我如果事业跟我的老公绑在一起，或跟我的老婆绑在一起，那我离开之后我还剩什么呢？对不对？或者又有孩子的话，譬如说我就这样离开，会不会害小孩没有爸没有妈？
这个好像很常见耶，因为我自己影片底下留言也都有一些可能会是说，当然已经不是外遇的题，而是他们都知道不适合，可是都会说啊，因为有小孩子。对，可是这一题很有趣哦，像我们常去进修嘛，然后上那个我是 EFT 情绪焦点治疗取向的，所以我长期就上刘婷老师的课。刘婷老师在亚洲算是很资深梳妆城的嫡传弟子啊，反正就是很厉害就对了，一个很厉害的心理师跟督导。是，那我们长期上他的课，他讲的话我都印象深刻。譬如说，他就说，如果你们真的是为孩子好，你们还选择留在这段关系，那你们所做的努力就不能只是表面上的和平啊。哇，他讲这个其实很透耶。对，人家都说那我们不离婚，可是不离婚不是重点，是关系好才是重点。那怎么样的好可能有很多种形式，可能你还是很讨厌他，可是至少有一个合作伙伴的关系嘛。你要做的就不只是那个最低标准，你还要 do something 来让你们的关系是好的。懂，因为我自己刚刚想象起来是，假设他们两个是为了孩子好，对，但是他们的关系又回不到最初，甚至呢，其中一个还一直在煎熬。说真的，那个家里的氛围跟小孩子感受到跟看到的，对，他的那个心理压力未必能够很好的去化解或处理，对不对？没错，而且其实大家都觉得小孩子可能还小，但我们就带过那个家长离婚的儿童团体嘛，对，其实小2小3的时候，孩子就都有感觉。而且这件事不说破的时候，小孩他的认知能力没那么好的时候，他其实会有很多奇思异想，譬如说是不是我写功课不够认真，所以爸爸妈妈不爱我了，他会把原因归到他自己身上，而且这个幻想很多，成人会觉得不合理的，可是小孩的那个认知思考没那么成熟的时候，他只能找一些奇奇怪怪的原因。那比方说，如果像我这个朋友好了，假设他是因为还对这个人有期望，对这个人还有爱，可是呢，这样的行为对他来说确实也造成了很大的伤害，他也害怕再次被伤害一次。对，那这样的话，他这种内在的焦虑，你会怎么协助他？其实我如果有这种情况啊，我其实真的会很鼓励他们来伴侣諮商你知道为什么吗？譬如说，如果他是跟我做个别諮商的话，对，我们或许可以协助他整理一下他的心情。比如说像 Draco 刚刚讲的焦虑也好，想离开又离不开的那个害怕也好，然后到底怕什么也好。譬如说他假设是最大的考量是说害怕失去一份工作的话，我们或许可以讨论一下他有没有什么其他资源，或他的 Plan B 是什么，让他的害怕小一点，然后让掌握感回来一点。有一些是真的很难离开的，比如说他经济也依赖老公，他出来他真的没有后援的时候，至少在个别諮商中，我们能够帮他找到一点他自己为什么还留着的力量。譬如说有些朋友也有这种外遇的情况，他就会跟我说，其实我在等待一个机会，我知道他不爱我了，可是我想在这段期间或许我筹备好我自己，然后将来我或许可以不用再依赖他，然后我在这期间筹备我的心理资源，然后等到我找到一个好的工作的时候，我可能会跟他正式提出来。那这样的角度就比较不会是受害受苦，而是他比较像是蓄势待发的在等待或累积能量这样子。因为我觉得如果他今天可以在看待这件事的时候，反正最差的情况他都预设好了，那他也有方式去解决的话，至少那个当下他的情绪会有点变化，不是单纯的痛苦或焦虑而已。对。可是我想说的事情是，你看刚刚那是从个别諮商的角度，对，你知道外遇最麻烦就是今天造成我的伤口的人是我的亲密的人，对，可是那个握有解药的也是亲密的人。或许个别諮商不错，蛮有成效的是他可以找到他的力量，可是那还是一个人孤单，不是两个人一起。如果是伴侣諮商的话，假设这个外遇是男方嘛，受伤的是这个太太是这个女方，伴侣諮商的时候是可以帮助另外一方，因为那个受伤方会很需要至少你懂我在痛什么。比如说我就遇到一些案例，受伤方他就跟我说他根本不懂我到底的伤口有多大，他一直催促我复原，可他不知道我有多痛跟多难再相信。那这时候如果另外一个人没有来諮商室，那你真的就很难处理。我觉得諮商师要超级有天分才可以。我觉得是对啊，因为像我刚刚在听的时候，那个拳头会硬起来。那比方说像
如果他们是能够有一次的对话，那这一次的对话是他们要开诚布公去把这件事直接摊在台面上讲。其实以伴侣諮商的角度或以各种角度我都觉得是譬如说好，我这里受伤了，我大腿受伤了，对，你很难假装它不痛啊。假设它是一个蚊子叮，那当然可以但假设它是一场车祸，你要假装说伤都不在，那是不可能的。对，所以假装伤不痛不一定会让关系更好。所以我都觉得说这个可能要开诚布公的讲。假设这个外遇方是无心修复的，比如说有个例子，可能是外遇方可能会说我们都已经冷战了，都没讲话，分房睡10年了，那你那么激动干嘛？你不是就不爱我了吗？他不一定有羞愧感，他不一定觉得自责。那如果是这样子的状况的话，或许如果来求助的是受伤方，我可能会摊开他在这段关系中受到的真实的心情。比如说我可能就会问他说，你受了那么大的伤，可是他是无动于衷，甚至他是忽略这件事情，然后也觉得说你何必发那么大的脾气，然后也没有在乎你是不是受伤了或有没有委屈，你的感觉是什么。我可能就会把它摊得很清楚，反而让他去正视这一些所有他遭遇到的事情。对，然后不是粉饰太平的，是真实的呈现的。然后我这样的目的不一定是逼他离开，不是说那你就赶快离开吧，不是，我是要让他知道说他在怕什么或他挣扎什么，这对他来讲会带来的效果是什么？譬如说你有没有那种经验是说面对一个未知，你不知道你在怕什么的时候，你就是莫名的紧张跟焦虑跟一直无止境的狂怕。但是当我把他的真实情况一一摊出来，他或许会回答说，我其实很害怕是说我离开他之后我再也找不到下一个人，因为我觉得没有人会喜欢我，那当初我很像是幸运被他捡到的。你就可以知道说他其实是害怕自己没价值，或其实他很深很深的害怕是说他觉得自己好没有吸引力所以离开这段关系之后我就孤老终生。我们就可以知道说原来这个怕有好多层。第一个是怕这个关系本身的破裂，第二个是说这个关系破裂之后离开后可能找不到工作也好，或再也找不到对象也好。第三层的怕是对自己没自信的怕，我怕我没有吸引力，我怕再也不会有人要我。那你就可以从中去知道说原来他是这样看待自己的。这个才是我们要解决的。尤其我们这个情绪焦点治疗学派 EFT， 我们很强调就是说全人的观点去了解这个人。你指的那个全人是什么意思？就譬如说我们就不会在一开始的时候就给比较粗糙的建议是说那你就跟他离开分开吧。那你去想一下说那分开有什么好处，跟不分开你多辛苦。那这个角度很可以，可是他就很认知跟很解决问题导向，可是偏向是分析利弊的这一个视角。对，可是有时候你知道，有时候你有没有那种经验，就是说你就知道这是个烂人，你知道你也分析完了，你优缺点也可能翻遍了，可是你就是卡在情绪。我懂，你就是想要他。我觉得就是只要有遇过自己也看不开的那一个人，他就会知道在这个时刻你理性知道，但是感性还无法接受。然后这种情况很多，理性知道，感性觉得害怕或做不到，想分开但舍不得，想分开但不甘心，这些都是已经不是说你要多理智，而是卡在情绪上嘛， 对不对？像我们就会全人的观点去了解这个人到底怎么离不开。像刚刚那个 case 的话来说，他至少就有3层怕。第一层怕就像刚刚说的，害怕关系本身的破裂。他可能是一个喜欢亲密的人，可是他要面临到说我很喜欢的一个人，可是他不再爱我了。这本身就是一种怕跟失落。再来第二个怕是说如果我真的跟他分开，你分手还好，那种离婚更难。离婚后我的生活圈也改变，可能交友圈重叠很多也要变，工作可能也要变。那这个怕更多，还要担心的是说别人怎么看我，那我要怎么跟他的家人解释，我要怎么跟我自己的家人解释。对，我有遇过那种案例是说我们已经离婚了一阵子，但我都不敢跟我家人讲，因为我怕家人会骂，而且会说我没用，那就拖了半年。而且其实我听过一个例子是我蛮生气的，是明明是另外一个人造成的伤害很大，
对，但是他离婚之后，他回到家，他家人反而是念他。对，我觉得哇，这个对他来讲，如果他预先知道这件事的话，有可能他那个担心会更久。对，所以你看，这就第4层怕。我怕我已经受伤了，可是我受伤想要寻求支持的时候，不仅没得到，而且更惨。这是又是第4层怕。好，我干脆拿一个东西握着。假设真的我们运气不好遇到了，那他有没有什么方式是真的可以让第1层的怕有机会解决的？对，好，我刚刚不是说好几层怕嘛？对，其实我们会走到，其实最主要我们諮商师或这个学派我们在看的，其实是他怎么看待自己。譬如说，他最深层的害怕可能是说，我怕离开后我就再也找不到一个会接受我的人，跟我没有觉得我是有吸引力的。这是他的怕，对不对？而且是最深层的怕，对，他最不敢离开的原因。我们在諮商中就会试图唤起他原本与生俱来就会想要有亲近的渴望，但是用很接纳跟肯定他的方式。譬如说，我可能就会问他说：“所以你真的很难想象说分开之后，你其实会遇到有一个人是会觉得你有吸引力，然后接纳你的，你其实很难相信这件事情，对不对？”他一定就会说，对，我觉得世界上没有这个人，对不对？那你看到这个层次又出来，就是说，那这就跟他的价值观有关了。感觉他原本的焦点是放在外遇方对他怎么样，但是现在已经在谈的是你是如何判断你不会遇到更好的人了。对，你怎么看待？转这个焦点了。对，而且为什么要转到这个焦点？是说这样他就比较有掌握感。是我不会我的7寸都被人家掐着，对不对？因为我自己的习惯，我是喜欢破人家的信念嘛，对不对？对。我如果遇到类似的情况，我往往会问他的几件事情，因为我们会认为，如果要破一个人的信念，对，你告诉他跟让他自己体会，给一个答案，对，那他会更相信他大脑的声音。没错，对，所以那时候如果是这样，我通常就会问说，你是如何可以去确定你未来的人生一定会产生一模一样的际遇？因为你看如果我们现在是在过去的事，假设我们跟这个人交往是3年，结婚是7年，所以是10年。对，那尤其是后面的7年，你的生活形态跟遇到的人，对，其实是很自私化的。对，那当它是有一个公版的形式的时候，它就很难产生新的破烂率。但是如果说他今天是转了一个生活形态了，对，那他如何确保转的生活形态还可以过得跟之前一模一样？对，那当他可以回答我说好像也没办法保证的时候，至少那一个判断可以弱一点点，就松一点点。对，这是认知层面的做法。的确有蛮多学派会这样做的。对。那像你们会怎么做？我们其实就会在諮商室内，我们的专业术语叫做唤起依附渴望。我们会希望说他自己内在有一个与生俱来的声音，是可以去战胜那个害怕的。譬如说他一定有一部分是各种种种的害怕的声音，可是也一定会有另外一个声音是譬如说仍然不放弃，或者是说即便到这个程度我仍然想撑下去，或者是说我或许会瘫在地板上，可是我不会让自己趴在那边然后把头再埋进去，我或许会撑在那边一下下。我们会希望说，这具体要怎么说我实在很难跟观众描述，但是我们会希望说他自己体会到自己是有力量把自己拉上来的，因为我们会觉得说这样的内在力量会战胜那个害怕，然后我们再把这个他不服输也好，他即便觉得自己没有吸引力但仍然想尝试的心也好，或者他即便觉得说很害怕说不会再有人接纳他，但他仍然去找一些交友软体啊，或做了一些作为也好，那是我们觉得人本很有韧性的力量，我们其实会想要把这个声音找出来。我能不能这样解读，就是说那个概念很像是他们有这一个害怕，对，我们也承认这个害怕存在，对，同时也因为他如果还可以在这样害怕的情况下，他仍然坚持到现在，所以害怕存在，勇气也存在。你讲得太好了，甚至可以创造可能性的那一个他都还在。
对你讲，他要讲到我起鸡皮疙瘩，谢谢你真的帮我翻译，因为你的鸡皮疙瘩，然后也移过来。你翻译的很好，就是说害怕跟勇气是并存的。是，你看他既然这么怕，仍然能够待在那里面，他就一定有韧性跟力量。我很难跟大家讲说具体怎么一个十全十美的方程式，但是我们在智商就真的就是探索他的那个各种内在资源，而且不是表面上的探索说你要有自信啊，不是这一种，不是告诉他，是而且是让他自己体会，是说我的害怕他告诉我好多声音，可是在他告诉我那么多声音的时候，我仍然有不同种可能性，然后有时候我是可以战胜的，然后我们就会把这个声音再放大。这个很像那个有一部电影我很喜欢，就是《让子弹飞》。那这部电影里面，它其实在谈的是当时的那一个村里面有很多它隐喻着政治人物欺压百姓嘛。对。但是百姓是会敢怒不敢言，百姓不敢做是因为怕，可是怕背后藏着怒。对。而怒的这个情绪其实是藏着一个我想要改变。有力量的，对不对？有力量的那一个，对不对？所以或许他有怕，可是他也有那个我很没吸引力，可是我在这段关系中我好受伤，下一段关系中我想要争取一个我希望我自己被看见，我不要在这段关系中这么忍耐了。譬如说刚刚那个案例我举的例是说他是不相信自己有价值，然后人家娶我是我幸运，那在下一段关系中我不想要再这样看自己了，我希望是找到一个能够匹配我的，然后我不要那么委屈讨好，然后我是可以争取说如果你对我不好，我是可以要求的，这个就很重要，他敢去要求，敢去要，因为他认为他自己不够好，但是实际上呢，他判断自己不够好的这一个判断依据是来自于对方给他的回馈。没错。可是对方的那一个所谓的过去怎么对待他这件事情，对，跟他好不好其实不一定是画上绝对等号。打比方说好，就像一幅画一样，可能在这个人眼中这个画一文不值，可是在另外一个可能懂鉴赏的人的眼里，这幅画可以卖很高的价钱。对，但是如果他只凭一个观众，然后就判断了我的价值好像不够好，对，那或许就有点可惜了。没错。当他能够透过梳理这样的想法，他发现到他是有勇气的，对，然后甚至他有机会去开拓可能性，对，那这样其实对他来说就至少找到第一段的解法。没错。而且我觉得这其实是最关键的。比如说你看你同样是被外遇方，有些人的反应是说你凭什么这样对我，那我要离开了，对，这是一种，对，这是比较有力量的。那有些人反应是说我很生气，可是我应该要知足了，或者是说我很生气，可是我好像也不能怎么样，因为我觉得我好像这个年纪了，或者是说我觉得我蛮自卑的，我觉得不会有人在接受这样的我，这个就相对弱一点。你指的那个弱比较像是他能量状态的弱，对不对？或者是说对自己的看法啊。你看同样一个外遇的情境，两个人的解读是完全不同的。所以刚刚 Jaco 讲的那个，我们在找的就是核心的是说，我们同样都会受伤，可是那个对自我的看法，这个才是我们觉得改变的关键。你怎么看待自己？然后你相不相信即使离开他有不同的可能性，你能不能在即使害怕的同时去相信说自己可以做到一点点的改变，然后是被自己那股内在勇气的力量拉着的。懂。对。那像如果说今天他的那个怕是针对家庭好了，怎么跟家人讲？对。然后甚至生活又要变动很大，对。那这样怎么办？我们还是一样了解他为什么怕。譬如说我觉得这件事很丢脸，然后以我对我爸或我妈的了解，他们会觉得我很没用，或他们会觉得我很羞耻跟羞愧，特别传统家庭可能这是这一种，或第二种是说没有那么严重，譬如说我其实很怕在讲的时候反而他们不会觉得我没用，可是他们会把我再念一顿，那也是我不想听的，对不对？所以我们还是先了解说他怕什么，接着我们或许就会推动一点点，他当然可以选择他就不讲，是，那也很好，他没有一定非得要跟别人讲嘛，
这是他的选择，那也 OK。可是他假设他跟我讨论的是说他想讲，只是他不知道怎么开口的话，我或许就会希望他有一点点力量，可以把自己的声音说出来。比如说，我就说，那你要不要试着跟你妈妈说，然后我想跟你讲一件事，可是这件事情我已经很伤心了，你可不可以就听就好？如果我讲的话，不要那么凶。我就会希望说，他可以有力量去表达他要什么，他可以去争取他要什么，其实是我们觉得蛮重视。那如果他是跟他妈妈说，就是妈，我就是有一件事我想要跟你讲，因为我认为你是我很重要的家人。对，但是我现在已经很伤心了，我目前顶多的力气只够跟你讲完。对，你对我有任何的 feedback 的话，请你写信给我。很好，这也很好。你看 Jaco 你这个角度跟我们的角度都差不多，就是寻求支持跟安慰，而且你不要再批评我。所以先画一个线，这样。所以怎么讲都可以，我们怎么讨论都可以。甚至譬如说有些个案他讲了之后，我们就会遇到譬如说他妈妈跟爸爸还是忍不住念个2句，安利那也安呢。他一方面受伤，可是他同时可能也觉得好，这是爸爸妈妈对我的心疼。这我们可能也会把它抓出来。就是你有感觉到说，一方面爸爸妈妈那个那也安呢，不是要怪你，而是有一点点心疼你。这或许也是我们会帮他看到的。等于有点像是说，也提前帮他预演了。对，爸妈的那一些行为，其实里面都还是至少有一部分是爱这个小孩子。对，但这个不会是强加，或者说不会说硬是说，你爸妈就是这么好，我们就是有什么说什么。而且其实说真的，我们目的也不是他人的反应。比如说他爸妈可能真的很机车，那这也没关系，重点是他那个敢讲的自己。其实我觉得这一次这样聊起来啊，整理几个很大的重点。第一个还是在说，今天如果我朋友他遇到这件事情，而他现在还在思考的是，因为有一个害怕造成他没有行动。对，那他第一个可以做的事情是先把他害怕的这一些点理清楚。没错，对不对？那当他可以理清楚之后，我们可以一个一个去看说这一些点怎么样去找到一个相对应的方案。对，第二个反而我们要意识到的点是，我们在遇到尤其是感情出现裂痕，甚至像这样那么大的事件，对，那难免都会有一种疑惑，是我不够好。对，在我们的观点来说，你看疑惑也有功能。他为什么要保持疑惑？他为什么要想说是不是我的问题？因为他或许找不到答案，是他不知道他为什么要外遇啊。所以他就在想说，我们那么好，你都会外遇，那是不是我有问题？所以这个是不是我有问题？这个自我怀疑，反而可能让他比较有掌握感。因为如果是我的问题，那我是不是可以解决？哇，对不对？哇，这个我真的没想过。对，因为我刚刚想的是，我反而比较希望他尝试用那个视角看的是说，今天呢是别人做了一个他需要承担后果的事情。对，他做了一件我认为不应该的事，可是呢，他的那一个动机为何要这个人来承担？没错。你这个角度也没错。对。可是我觉得你刚刚讲的那一个确实有一些，如果再深一层的话，反而是为了那个掌控感。的确是啊。那如果当他意识到原来他需要的是这样的掌控感，对他而言反而会不会变成是另外一种解法了？我指的另外一种解法就变成是说，反而这个想法让他变得没有掌控感。对，所以你看为什么我们刚刚说全人的角度，就是说每一个情绪它都有功能。这个自我怀疑现在可能保护你说，那我在自己身上找答案。可是如果这个答案不在你身上呢？你这个策略看起来保护了你，可是好像也让你陷入那个纠结。而且一体两面。或许对他未来的人生来讲，这一个答案到底是什么，好像也不一定会影响。我指的是那种假设他今天已经单纯觉得我只是从行为看到了，好，那既然你的这一个行为在我的世界是不能接受的，那我的人生里面我不一定需要再有你。我看清之后我就转身离开。对，那我转身离开之后，我自己去安排我想要的人生。对，好，那就是说，因为我们刚刚其实一直在探讨的是被外遇方，对不对？对。那我们来聊聊外遇方吧。
好，对，因为其实我们都知道说，对我们来讲，做了一件伤害别人的事情，对，终究会有代价。当然，对不对？绝对。那如果我们以着就是说，希望我们接下来聊的内容可以知道这样做之后，万一你后悔的代价有多大，可以遏制大家不要再做这件事了。对。那如果从这个视角，你觉得以你的经验，你观察到什么？我觉得我们的督导有一个诗婷督导，我觉得他讲的很好，大家也可以去看他的就打红诗婷外语。好，我们之后会把它放在那个影片的那个文字叙述那边。我觉得他讲的一个比喻，我觉得超级精准，就是说他说外遇很像是说你原本很安全的走在一个斑马线上，是绿灯你要过去，你觉得很安全，你要走过去，可是突然有一台大卡车就把你给撞飞了，是你毫无预期的。那个受伤其实就非常非常重，而且它影响的层面包括你自己的判断力，不是绿灯吗？我可以走啊，可是为什么会这样？那我还要相信自己吗？我要相信我自己的眼睛跟耳朵吗？我要相信我可以值得信任你吗？我要相信我自己的判断力吗？这是对自己的。然后对他人的信任可能也崩溃，就是我安安全全，而且我从小可能很守法，那我就是这样长大的，我环境也都很安全，怎么会有一个人不顾红绿灯这样撞过来？影响对他人的信任，也影响我觉得这个世界是安全或危险，对不对？所以我觉得那个外遇修复真的有一个很重点是说，我们真的很难保证说，你看这个大卡车撞下去，你那个伤口要完全复原，那是不太可能的。不太可能，甚至很多后遗症，所以你每次在走过这个马路的时候，你或许都还会隐隐作痛。对，这是一个必然的过程，就它就是会隐隐作痛，想到的时候可能就会痛一下，有点像是世界观崩塌。对，在你毫无预测的时候，那很可怕，尤其又是一个我们认为最亲密的人造成。而且譬如说你关系，假设你是关系没有裂痕，我都觉得我们好好的时候发生这件事，价值观更毁灭，对不对？对，所以这就是影响。所以当然希望说，我们那个老师常常讲，就是修复的代价很大。修复的代价很大，讲好几次，修复的代价很大，听1个小时，把它当白噪音在听。对，就是那个影响很大，而且要一直花力气来复原。好，所以我们接着就来讲说，你看外遇方他的确是肇事者，可是不代表他没有人权。就是说这个肇事者他还是会遇到困难。譬如说很大的困难，真的可能就是说我要跟这个错粘上，而且要粘上一辈子，然后要被判一个无期徒刑，而且我不知道做什么有用。你讲的这个情况是不是比较像是他做了这件事情，然后他事后还在挽回？对，就是刚刚那个 Jaco 讲的那个例子很好。我们现在讨论的是说，奠基在他们两个还愿意一起修复。我们奠基在这个前提下，就是两人还愿意一起来伴侣咨商，可是可能会遇到的困难。对，那外遇方可能遇到的困难就是他觉得做什么都没用，而且因为那个我就听过有些案例，比如说受伤方他真的很辛苦很受伤，他就会说，那你自己想，你自己去想，你自己去忏悔，那你做对或做错我不会跟你说，你自己去想通。有点也像是我也希望让你至少也要经历得到痛。你讲得很好，对不对？所以可是这是从旁观者嘛，对。可是那个外遇方他听到的可能就是说，哇，那我更没方向。因为你叫我自己想，而且我也不知道做对或做错，我也不知道做错你会不会更生气，然后我们就更远了，就是等于摸黑着前进。是外遇方听到的可能是这样子。所以我们真的就像 Jaco 刚刚讲的，我们真的就要帮受伤方呈现出来他的意图是什么。所以你照着那样讲，我就说，所以你想告诉他的是，我不想给你方向，因为我想让你知道我受的伤有多重。所以你不给他方向是这样吗？我就会这样问他。其实就是有点像是让他们真的可以透过这样的对话，对，不断去看到对方心里的那一个也是害怕。对，你看这个女生怕的是说，我觉得我太轻易给她方向，她又来了，那我干嘛要告诉她呢？那万一她就照着我的方法做，那我又轻易原谅她了，我不是很像傻瓜吗？
而且那他会不会就又忘记这次的教训？对不对？你看又是怕，就是懂，就是其实这些动作都背后其实都是怕，都还是一个保护机制。所以我们真的很像是说在伴侣之上的时候，把那个表面上的吵来吵去底下的意图看清楚，他到底想说什么。这个怕的背后其实就在说，我其实想原谅你，但我又怕我原谅你之后我很受伤，对不对？而且甚至怕更大的伤害在那里。对，所以你看，想原谅跟受伤害怕是同时存在。那但外遇方很常听到的是说，你不要我了，我要被抛弃了，我做什么都没用。所以就是这个底下意图的呈现就很重要。懂，因为我觉得这样听起来啊，就是如果有一天某一个人呢，他做了这件事情，对，然后事后他又要挽回，说真的，你做这件事的伤害就已经有够大了。对，第二个是你在挽回的过程当中，说真的，两个人都痛苦，而且就有一些案例，譬如说外遇方，他可能也会很自责到，也觉得我怎么会做这种事？那我好想挖个洞躲起来，或那我去死一死，这样会不会你会好一点？这也有。好，所以我觉得聊到这边呢，我们就记得一件事情，拜托，重复老师说的那句话，不要外遇，修复代价很大；不要外遇，修复代价很大。你知道我们比如说 EFT 的成效研究，我们一般的冲突大概是进行8到12次的伴侣諮商，可是像外遇或者是说一方童年创伤这种，可能都要经过20次到40次。哇！你就知道说修复的路是来来回回，所以他们很常会灰心说，怎么没效？可能不是没效哦，可能是说你们现在不吵架了，可是不代表亲密，所以有效，可是你们现在要再往亲密走，还要一段路。而且我自己真的目前观察到的是，信任崩塌之后，就算能够重新有一点信任，可是绝对会回不到最初，或者是说会想到之后隐隐作痛，要再次安抚。所以那个，而且你看哦，又有一个很重要的是说，伴侣諮商他们假设来外遇修复，他们会觉得怎么疗程要经历那么久？其实有一个很重大的原因是说，或许保持怀疑本身就是信任重建的必要过程。我当然要让我自己不要那么快相信你，对，而且要收集足够多的证据。对，我要确认我是安全的，我要确认你不会再犯，我要确认你不会再伤害我，然后我也要重新去相信我自己的判断力，对不对？所以啊，其实尽可能啊，就是当然这是我们自己主观的观点，就是说我们人生尽可能不要去做一个，尤其是对别人伤害到别人，或者是你做了一个选项，可是伤到别人，你也伤到自己，而且呢，被伤害的那一个人，在你决定修复的时候，他仍然在经历的那些痛苦，包含你也是这样。所以这条路拜托真的不要走。然后今天很开心的可以邀请到鼎益，可以一起来聊我自己都觉得不好解的题，因为我毕竟在教的是人际沟通嘛。那所以今天我在谈的过程呢，我也学到很多。那之后我也会把鼎益的 IG 账号呢，包含如何找到他的资讯，会放在影片下方的文字叙述。那我们就下集再见哦，拜拜，拜拜。